孩子咳嗽吃什么药好得最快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殷丽萍，西电集团医院儿科副主任医师。小孩咳嗽呢，我们首先还是要看看他的咳嗽的性质是哪一种。一般来说也是分为两种，一种就说是孩子正常的情况下，比如说他可能吸了点冷空气，或者是因为比如说喝了一口水出现了一个呛咳，那这种通常我们是不用特殊处理的，就是给他喝口白开水，也可能症状很快的就缓解了。那如果说是因为感染性的，因为孩子最常见的是呼吸道感染性的一个疾病，如果说是感染性的疾病呢，那我们就要给他选择一些药物治疗。他是一个咳嗽的话，我们可能给他选择一个中药的一个治疗，比如说是小儿止咳化痰颗粒，还有一些橘红颗粒之类的。那如果说是这个孩子咳嗽的一般，他的痰特别的多，我们就给他选择一个乙酰半胱氨酸专门化痰的一个药。那如果说这个孩子除了咳嗽，他还有一个感染的因素，比如说有细菌感染，我们可能就要给他适当的选择一个抗生素的治疗。那如果说这个孩子他是一个支原体的感染，那我们就要给他选择阿奇霉素的或者红霉素的一个治疗。那如果他是一个病毒性的，那我们病毒性的目前没有特效药物，我们就给他喝水让他休息，孩子的病情也可能会得到一定的控制。那么因为得了呼吸道感染性疾病呢，我们建议孩子是要休息，在一个房间要通风，避免一些交叉感染，这样有利于孩子疾病的一个恢复。